假日杂技。卧撕一个帕，下点一起15926，站撕一棵柳，两棵柳树扭两扭。哎呦，看不下去了，别装萌萌了。等啊，什么话呀？人家天生就内向，好不好？左3圈，右3圈，这是笨蛋美女在喝水吗？说什么？乌鸦想喝水。你去工地打工吧，这么会抬杠。转角镜，转角镜，看到老花了！哎呀，又被搞头洗了吧？哎，不要打架了，亲妈妈的话。默默眼神太差了，偷偷锻炼一下。哎呀，人家抓不住嘛！你把它想象成老花。我已经练成了。你看默默那样，像是英雄迟暮吗？简直就是老当益壮。别跑呀！甚至有点变态。这次我一定要把失去的拿回来。默默，我要向你挑战。再说一遍。妈妈，他给剪指甲了。